去找到，在同时两边交汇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转乘车站，它真的非常的漂亮，对不对？原因是因为我们的光之雄鹰非常非常的一个文明哦，它曾经荣获呢世界第二美的一个捷运站的一个殊荣。同时呢，在前年由我们的高捷、高盛公司以及高雄市地下局所合作的共济金赏光雕秀，更是荣获了2021美国金火设计大奖的金奖。我们再给我们的美丽岛车站一个掌声好吗？那今天呢，这个高重要的一个高雄地标呢，从今天开始要随着我们的木南美丽岛商场的隆重开幕，结合交通、观光以及形成一个铁三角，成为富有活力、生意蓬勃的捷运之星。那么，莫凡美丽岛商场垂直中心中心站的位置呢，对我们高雄捷运系统的出城和美丽岛站打造首座的高铁站内美食乡间。